口上听说关于他们传闻，手指背影眼神截取这些暧昧部分，再过大情急忍不够当时浪漫三分，是一起走过长长红毯和玫瑰花的宫门，就当是交换以后即使未听到钟声，纵然若即若离，忽假忽真，也没有涓涓之缠到被所有人承认，甚至有些甜蜜只是孤芳若影并非天真，几千个日夜来回榨取出一篇万字长文，脱离了名字也不过普通缘分，不是爱人。谁说起他们就瞬间暴雨倾盆，承诺体温其实都没那么坚韧，联系他一岁。那如果他每一方面都能够这么好的话，为什么不嫁不嫁嫁给他了？他已经结婚了。伤痕，写情话说的喉咙发疼，说事实都是分寸。即系我唔一定要真系爱，喺戏里边，即系又将戏同埋自己又分得开。你知唔知二海龙城嗰阵时，我净系睇完之后咧，我几年唔敢再睇翻，即系我净系觉得嗰件事系真的，有啲病态咁就系，我唔够胆再揿翻。你几时先复原？近呢一两年，苏妈咁耐，即系我觉得佢系一个最好嘅对手。嘅对手，今日都未系最完美，如果可以同柴狗一齐攞，希望大家都珍惜眼前人。同黎耀祥一齐攞咧，咁就一个最完美嘅结局。